创业真的好难，你想想，我一个人承担200-300个人的生计，真的是件压力非常大的事，压力真的好大啊！就我一直比较幸运的是学电脑、参加创赛，反正现在做的动漫相关的事情都是我自己兴趣爱好所喜欢的。我叫吴伟成，是爱漫上海动漫设计有限公司的创始人，这是根据我的形象设计的，他叫吴伟雄。我来自台北，我从小学4年级已经来到上海，在上海已经待了25年了。我不是一个传统意义上的好学生，从小学习就很偏科，除了电脑，其他的学习成绩都很烂。当时甚至担心能不能考上大学，但很幸运的是，上海的教育给了我宽容和自由成长的环境。高中的时候，老师还给我一间教室，让我带着同学做很多计算机的这个项目。然后为了鼓励同学们好好做比赛，带着他们接了很多商业项目，既赚了钱，又做好了比赛。这些经验都让我后面在大学，包括现在的创业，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上海的文创企业特别多啊，全球各地的一些版权方、IP 方，他们都很乐意落户在上海，然后这边知识产权保护也是比较的这个在意。我做动漫文创行业很久了，像我大学刚创立的时候，就是国内很少找到坚持做正版的，因为那个时候做正版原创很容易，轻易被盗版。到后来的全是正版，到现在可能是反过来，是把国内的内容带到全球各地去，所以其实它是有一个非常迅速的，从落后其他正规市场，到后来极其正规，到现在可能是先进于其他市场的一个过程。现在日本和这个欧美的这个动漫市场，可能它的积淀还是比较深的，但是更新颖的题材，或者说是结合很多新科技的黑科技的东西，反而我们发现国内现在出的会更多，并且更吸引人。我们公司这个代理的一个游戏，它现在出口到全球150个国家，然后发现说，其实它的先进性，这游戏的这个先进性其实是领先于很多地方。我会选择在上海设立这个文创企业，很大的原因确实和这个整个上海的在文化这块的扶持和支持有很大的关系。然后尤其我在虹口又是文化重区，中国毕竟地大物博人多，所以我们觉得二次元文化的这个市场发展呢，应该会随着年轻人越来越多的这个长大，然后开始有这块的消费。之前台湾的动漫产业比较发达。然后我们第一笔融资也是来自于台湾，但随着这几年大陆的动漫企业其实呢发展更迅速，并且发展到全球各地所以我们现在更多的资本都来源于大陆其实很多台湾的青年对大陆的理解是非常片面和局限的，然后我非常的欢迎台湾的青年能够来大陆来上海来我们公司去学习和发展，一起把国潮国货发扬到全世界各地。